五月六日是谢娜的生日，许多圈内好友纷纷送上生日祝福，包括快乐家族何炅、韦佳、杜海涛、吴昕、杨幂、赵丽颖、李晨、景甜、王俊凯、易烊千玺、王源、魏大勋、孟美岐、吴宣仪、范丞丞、黄明昊等等。晚上谢娜发微博感谢大家的祝福，谢谢大家的祝福，虽没法一一回复，都记在心里了，谢谢所有的一切，同样把祝福都回向给你们，爱你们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